去年，金门县政府甲要替伊的太武轮关乎离岛乡公所，正做是离岛头一只公家船哦。早伫高雄港交予离岛乡公所咯，按算翻修了后，年底地当来开始提供服务。插安排蓄水的金门太武轮，在3驶至高雄港完成点交，县政府台东县离岛乡公所。 有27年船龄的太武轮，过去是来往小金门甲金门的公共运输船，也捌完成金门厦门小三通的首航任务。原本金门县府要态度退役，不过台东县离岛乡20多年来一直争取公务运输船作为民生部主甲医疗后送，不过无法度争取到。即马金门县政府愿意捐出太武轮继续服役，互离岛乡海上公共运输迈出一大步。改尊节哦，总统座椅差不多40-50位就好了。 然后我们着重在医疗跟载运这个货物输泊，这个来便利乡亲哦。目前太武轮爱先伫高雄港做整修改装，年底才开回绿岛，因为太武轮是铁船。 伫海面风险强大，民营客轮袂当开船的时，由员会当执行任务。也毋过乡公所无货船运输的业务编制甲养护有限。官府表示，今年会协助离岛乡成立相关的业务单位。离岛乡民真期待有公共运输船，也毋过也是希望未来会当争取中央经费，打造新船，互金门有更较好的对外公共运输工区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